目的是中间禁止饮食。雅风客运感谢您的搭乘，谢谢。怎么像是在演出？啊？我不像在演出。是啊，你就是一副演出的样子啊，你就是啊，好不好？你放我们中间呐，你这样脚就不用抬开的，你脚可以抬起来，这样你就不用了，不用太。大家都没有像我隔壁的他，其实住安茂大溪区，所以他才做这一台。他跟我说现在改一个，我有看到新闻，但是时间真的是没办法。绿线通的出现。我加油！我想在太空上，因为你就是司机的位置啊，然后你在他头顶上，所以他听得到你讲话。一样是下来这个科长吗？他会开至少40分钟。他说那个不是他的权，就是他就是自然有一股力量，他就叫气。这不是我的职业，我是另外一个。